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很福利 TV 的简单，欢迎收看不专业自理餐之凤梨小黄瓜猪肉。你一定觉得我在乱煮，对不对？没错，我就是在乱煮。我们要准备的东西：猪里脊肉、凤梨跟小黄瓜，还有油、盐。我们先把锅子加热，加一点点油，把油涂均匀，把肉放进去。等到半熟之后呢，加入我们的凤梨跟小黄瓜，然后我们放着让它焖熟，加一点点盐巴。凤梨小黄瓜猪肉就这样完成喽。热腾腾的凤梨小黄瓜猪肉，看一下有没有很好吃的样子。好了，放了凤梨的关系，肉更软了。好，我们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结束喽。如果你喜欢我们的影片，请你在下面按一下订阅，还有旁边的小铃铛，也欢迎你帮我们按个喜欢、留言、分享出去哦。谢谢你，们嗨吧，拜拜。